就给你550嘛。哎呀，下次有朋友过来的，200、300、400、500、550，你再补我320，一共820块钱。可是你一开始不是说500块钱的吗？我还要补300多，你加起来那个500块钱都已800多了，我买个空调都不用那么贵喽。啊，由于我今天没带材料，刚刚去买的材料，这里折了，这里折了，这里折了。它焊不了了吗？这里折了，这怎么焊得了？就是说我这藤管的话换了，这个旧藤管的话，你要它也没有用，然后我就带走了。哦。啊。问一下各位老铁们，你们在外面干活的时候，给人家换旧藤管，换完以后的话，新灯管给客户用了，旧灯管的话，你们带不带走呢？好多人都说我这样的不好啊，拿走人家东西。那我说这换灯管，为什么不是说叫卖灯管呢？老铁们，我的说法你认可吗？我相信还是有很多同行师傅认可豆哥的说法，对不对？升调大小管螺母，把它原有的喇叭口螺帽拆下来，等一下继续使用。那么有的老铁说了，豆哥为什么不用新管做喇叭口呢？老铁们看一下，美女养了这么大一条狗，好乖，换了新灯管啊，不换喇叭口，还用它原来的喇叭口。那么说到这里的话，就有争议性的话题了。我在这里给大家说明白一点，就是换的藤管没有它原装的藤管厚。啊，这里已经打滑了 ，OK 了，我们现在松下来，非常的方便，非常的便捷。老铁们看一下这打的有什么话说，金光闪闪，非常的光滑，非常的圆润。啊，非常的漂亮哦！你们也犯过这个错误，没套螺帽。老铁们不要学豆哥，不套螺帽啊，白打。啊，螺帽套好。啊，打滑了。啊，起下来。老铁们看一下，这有什么话说？我正对着你们给它掰直啊。老铁们看一下，非常的光滑圆润。啊，下来的话，我们就接这边的藤管，有2把刀，有接的有半瓶水啊，一个人那边穿2道藤管，一个人搞不了啊，只能挂到内机的话，再接藤管穿藤管，没办法啊，这样一个人干活慢就是这样啊。哦，啊，现在的话把外机放这个地方。啊，这空调外机的话就放到阳台就好了啊。如果放外墙的话，一个人还真不好搞。啊，这个地方一打滑的话就可以了，刚才一打滑了。啊，我们现在把它卸下来。啊，这就 OK 了，3秒钟不到就搞定了，非常的光滑、圆润、饱满啊。我们看一下，啊，非常的顺畅，对不对？拆开接线外盖，拆开原来的连接线，拨开电线。这种拨线钳你们用的习惯吗，老铁们？我们的电线就不接这个线耳了，简简单单，一条零线，一条火线，还有一条接地线 ，OK。这个内外机已经装好了，准备4级抽真空，啊，我也没带真空泵，准备利用它自身的压缩机自排真空，啊，排空气、排水种，这样给它装起来。但是现在接电，结果的话没有插头，直接把空调的电源线接在插座的电源上，单接。第1瓶血种的话已经加的光溜溜的了，加没了，再加第2瓶，开掉瓶子，再加第2瓶，排掉这一段的空气。啊，老铁们看一下，现在小管发白就是制冷剂不够的症状。现在开始加，这瓶的话是500克，3瓶的话1500克，它用1200克，多了300克。这里看样子是要化掉啊，慢慢就化掉了，但是还没有完全化完。这一瓶加了以后，我们就观察一下，啊，不够的话再加，然后少加、细加、慢加，化掉了啊，这就化掉了。大管也微微发凉啊，小管的话特别凉。
现在制冷剂压力只有1.5公斤还不够，继续加，大胆的加。加。摇一摇。现在制冷剂压力为5公斤压力。这一瓶也加的差不多了。大小管的话都冰凉冰凉的。以上的话就是每代真空泵用空调压缩机自排真空的操作方法。美女你这个空调的话现在已经装好了制冷效果的话非常的 OK 但是呢有一点这个插头没有，我是直接给你接的电源这样的话也不安全你想关的话也关不了你看要不要这个面板和这个插头这个是16安的，这个也16安的配套的，你看要不要换一个这个这个你本来就没有这个。要啊，肯定要啊。如果你要的话呢，我就给你空调关掉电关掉，把这重新接起来插头也接起来。但是这个的话就是不在我的范围内，要多少收点费用的。好，多少钱啊？不要收那么贵啊。多少钱呢？就加50块钱吧。这个一起加起来50块钱啊？对，因为的话我买这个的话就9块钱，这个的话7块，97的话就16块钱，16块钱我收你50块钱的话，30多块钱的人工我都动都不想动，我都不想动到手，我跟你说个实在话。那好吧，你下次帮我装的时候有什么问题的时候，你给我免费搞哦。空调。可以，如果是我的问题免费处理，如果不是我的问题，其他问题的话就是说优惠，好不好？好。那就开始弄了这是开关的，你用不用？装呗。这插头我给你换了空调专用16安的这样接起来的话，这里就非常的漂亮。这里的话也换了，原来的话用的是10安的不标准，不能用。插电试下机哈。好。你不用的时候你这样关掉这一开的话就滴响一下。还有一点就是你这空调的话没有遥控器，现在的话电源已经接好了，就是没有遥控器开不了机如果说我从里面的应急按钮给你开的话呢，只能说试机，你也不方便。是啊。那你怎么办呢？搞个有没有那个万能遥控器啊？万能遥控器是有，但是呢那个额外收一点点费用。还要收费用啊？不能直接送我吗？行吧，送你一个吧，看起来有点旧，是我在外面干活沾的油有手摸的。那我给你开机试一下，看能不能用了。好。已开机，可以用。温度我们设低一点。设了21度。有风了。现在有冷风吹出。是。已经开始凉了，我们去看一下外机吧。好。这些的话，这不是我弄的，你本来的话就这样的这不要赖我，你本来原本就这样的，凹下去了。估计是搬的时候弄到的。对，这个不关我的事，你不要找我明白。这个水管的话你也没有，这个水管的话我也给你接了4米。美女，你看一下这空调的话，制冷效果的话现在是 OK 的，你确认一下。你看怎么样？可以。凉是吧？凉。美女，那空调的话已经安装 OK 了你也确认 OK 了。这个费用的话呢，你接一下。但是有一点之前的话我们本来收你590块钱，没有包含安装费，然后给你少散了1米藤管，本身的话说是3米，结果的话就是不够，买了4米。那么呢这个安装费我们这边收150块钱，麻烦你补一下。还有一个的藤管的话就是120块钱120的话加150就是补270块钱。270本身的话就是之前说500的话是没包含这个安装费和这个藤管，然后你再额外补270，还有刚才的话那个插座面板50块，270的话加50的话就320，再补320块钱。320的话本身呢讲了500块钱嘛，你再补我320，一共820块钱。可是你一开始不是收500块钱的吗？你还要补300多，你加起来那个500块钱都已800多了，我买个空调都不用那么贵了。买个空调都没那么贵是吧？因为说个实在话，你这空调呢确实啥也没有了，三角插头的话没有藤管的话全部烂完，协种的话没有，你想想看。但是有一点那个支架的话呢我没有用，支架没有用放在阳台的支架的话可以给你减30块钱。一共就是补再补290块钱好了。还要补这么多啊？那你看
你就收回你500块钱，我就给你加那个50块钱。你刚刚都没有说那个，你一开始你就说收500块钱，那你就收500块钱就好了嘛。给600块钱吧，啥也不说了。600，我没有这么多钱，我估计我就只有550。那你看吧，那你这样的话我也对你没办法了。不过确实。是啊，我就只有那么多钱，刚刚搬家搬过来没钱了。你看，我就剩下这散的钱，我还要吃饭呢。你给600块钱吧，你看吧，自己看吧。就刚好，我看一下数够不够。50，没有了，我剩下这些都是零钱，我都没发工资呢，没钱。这些都是你看吧，你自己看就可以了。都是你看，最大那张也是20了，没了。就给你550嘛。哎呀，下次有朋友过来的。200、300、400、500、550，你再补我320，一共820块钱。可是你一开始不是说500块钱的吗？我还要补300多，你加起来那个500块钱都800多了，我买个空调都不用那么贵了。有朋友过来的那个，我再给你介绍有朋友嘛。还有朋友要装的，就给你介绍。反正我干你这单的话，真的是没赚钱。这我没几个钱，你看我自己还剩下40块钱。那行吧，那以后有朋友的话多介绍一下，就这样了。好，好，那谢谢啊。好。